信心比什么都重要，但是信心来源于什么？信心应该来源于历史。翻开美国200多年道琼斯工业指数，其实我们不难发现到有一个地方的确就击穿了它的上升趋势线，就是在咆哮的20年之后的这一次大萧条。它短暂的击穿了上升趋势线，那之后的走势，一旦罗斯福的新政涨过了之前的高点之后，接下来就迎来目前为止90多年将近100多年的上涨。那即使是2020年也没有击穿它的上升趋势线。那作为一个晚发的经济体，我们这时候能不能进入这个时间点是较为重要的。之前我们说郁金香泡沫的问题，我说我们的股市当时处在日线的爬升、贪婪以及双顶的过程中，但是现在我们从周线上来看，在第一次的上涨之后的短暂的卖出，我们现在的市场压力，包括我们的上升趋势线和我们的压力，全部都集中于这个点位。是否未来有这样的上升区间？是否我们能看到这个短暂的爬坡之后迎来一波上升？这就是我们现在要面临的问题，两个事情，一个是为期1年左右十几个月的上升，一个是为期90多年的上升。我们正在处于历史的什么位置？我们金融强国是不是百年未有之大变局？这个问题，请你在下方。我们现在到底处于什么位置？我们在这里面只能做假设，不能做预测。首先，我们的低点不能再被跌破，才能形成第一次卖出之后的上升。其次，前高。必须在短暂的一个季度里被突破，所以我说，不要相信什么爱在深秋，大约在冬季。